个小公仔呢，我要挑一个小朋友，我要来问一个比较困难的问题。请问我们今天啊，谁影响了我们整片美丽的海域，把所有的鱼都赶跑吃掉？哦，你说出答案了。哦，好，那一样，我当作没听到，所以我数到三，举手最快的我就点你出来，好不好？来，准备，预备，一、二、三。哦，你最快，来出来，来，今天你很可惜，螃蟹没有出来。